她曾是韩国练习生，因一首《他说》在中国好声音舞台上绽放光彩。她是年轮深情演绎者，以韩式抒情的演唱风格在内娱崭露头角。她为众多热门影视剧演唱 OST， 荣获 OST 女王称号。事业巅峰之际，突然爆出未婚生女，有激进的粉丝怒其不争，甚至粉转黑。数年过去了，她坚持独自抚养孩子，一跃成为粉丝眼中去父留子的大女主典范。她就是内地女歌手张碧晨。张碧晨1989年9月10日出生于天津，父亲经商，母亲在平津战役纪念馆当管理员，还是个文艺积极分子，特别喜欢民歌。单位里有演出，母亲就会带着张碧晨去观看。耳濡目染下，张碧晨对音乐产生了浓厚的兴趣。高考那年，张碧晨想考中央戏剧学院，父母如临大敌，他们一心想让张碧晨当个普通人。反复劝说下，张碧晨放弃梦想，考上了天津外国语学院法语专业，不但学习英语和法语，还学习了韩语。大三时，张碧晨报名参加了中韩建交20周年外国人唱韩文歌的活动，拿下了中国赛区第1名，韩国总决赛第2名。借此，张碧晨被韩国 KBS 看中，参加音乐节目《音乐银行》，继而得到推荐，签了经纪公司，远赴韩国，开启了练习生的生活。合同写明公司会提供吃住，生病了会给予照顾，但实际情况完全不是。张碧晨去了韩国才知道，公司一天只提供1顿中午饭，生病了也没人管，到后面就干脆住宿都不给了。大概到9月份的时候，代表把我们召集在一起跟我们说，我觉得你们一直就是对公司没有感恩的心，公司现在财政也出现了问题，他说没有宿舍了，他说等到什么时候周转明白了，然后你们能够真正觉得公司在为你们付出了，我们再重新考虑有宿舍这件事情。其实对于在那边生活的人来说，其实还好，因为他们有家有爸妈。那我一个外来人口，我举目无亲，我去哪儿啊？我当时走投无路之下，张碧晨跟家里要了钱，租了房子，但扣除房租，已经没有钱吃饭了。最困难的时候，一天只吃1包泡面撑着，他也不好意思再跟家里开口。直到放心不下的丈夫来探望，才发现女儿过着非人的生活，一气之下将她带回了国。回国后不久，张碧晨就遇到了让她崭露头角的机会。实际上，早在张碧晨参加中韩建交20周年的那次歌唱比赛之时，中国好声音第2季正处于搜人阶段，导演发现了张碧晨并发出了邀约，但当时张碧晨已经准备去韩国，只能婉拒了演出机会。没想到他此次刚回国不久，又接到了好声音导演组的电话，张碧晨兴冲冲答应下来，却不料在盲选彩排阶段险些提前出局。第1次彩排时身体不适，唱得气若游丝。第2次发现台下一位导演很像自己一位小学老师，一害怕就忘词了。糟糕的表现让导演都放弃了失望，甚至都要主动劝退了。神奇的是，到正式录影时，张碧晨竟然触底反弹了，一首《他说》获得4位导师转身。总决赛时以一首《时间都去哪儿了》获得年度总冠军。节目后，张碧晨签约经纪公司，正式开启职业歌手生涯。张碧晨的嗓音清亮，富有穿透力和感染力。好声音之后，各种影视剧 OST 以及演出邀约接踵而至。2014年，他为电视剧《青年医生》演唱插曲《一吻之间》，荣获东方风云榜年度10大金曲奖。此后又揽得华鼎奖华语年度最受欢迎新锐歌手、东风风云榜音乐盛典最佳新锐歌手等奖项。一吻之间让张碧晨成为首位夺得百度 King 榜周冠的女歌手，可谓是一鸣惊人。此后她为花千骨演唱插曲《年轮》，花千骨不但在2015年夺得多个收视第1，年轮也迅速出圈，获得中国 Top 音乐盛典年度最佳新人奖、内地年度最受欢迎新人奖等等。2017年，她和李宗伟合作，为电视剧《三生三世十里桃花》献唱片尾曲《凉凉》。她饱含深情的声音，一开嗓便将观众带入白浅和夜华的爱情纠葛之中。凉凉总播放量突破130亿次，成为名副其实的年度神曲。此外，她还为《楚乔传》演唱片头曲《望》，为电影《如果声音不记得》献声插曲、片等等，收获 OST 女王美誉。
在此期间，他推出了自己的首张个人专辑《开往早晨的午夜》，获得东方风云榜年度概念专辑奖和传媒推荐大奖，其中单曲《下一秒》获得年度金曲奖。2018年，张碧晨受邀参加央视春节联欢晚会，和古巨基、平安等人共同演唱《乘风破浪》，参与《我家那闺女》第2季、《中国梦之声》、《我们的歌》第2季等综艺节目的拍摄。然而，事业巅峰之际，他突然做了一件事情，惊呆了所有人。他宣称给华晨宇生了一个女儿。早在2018年，有网友爆料曾见过张碧晨和华晨宇牵手逛街，疑似在热恋中，随后遭到了张碧晨的否认。一晃3年，2021年1月22日，华晨宇和张碧晨同时在社交媒体上发帖，承认两人在未婚的情况下生育了一个女儿。华晨宇还表示，两人未来不会结婚，但会共同抚养孩子。此消息一出，粉丝哗然。根据张碧晨自述情况来看，他在2018年下半年发现自己有孕，单方面决定生下孩子，不但隐瞒了生父，还隐瞒了公众。后来意识到自己可能侵犯了孩子生父的知情权，才选择在这个时候公开。霸总夫人带球跑的小说桥段突然有了现实模板。粉丝对张碧晨也满是恨铁不成钢，指责他是恋爱脑，识人不明。因未婚生育一事，让张碧晨的口碑跌到了谷底。而在宣布生女之时，张碧晨曾说过，自己不需要婚姻的名分，只是想给孩子完整的身份。此后，张碧晨似乎一直在用行动证明自己。在公开已生育女儿2个月后，张碧晨宣布发行他的第2张个人专辑《时》，之后为《镜双城》、《消失的她》、《红楼梦之金玉良缘》等电视剧、电影献唱 OST， 并参与拍摄《为歌而赞》、《谁是宝藏歌手》、《天赐的声音》第4季等多个综艺节目，呈现了多个名场面。特别是在音综《中国好声音2021》，张碧晨以助教导师身份献唱了电视剧《长歌行》片头曲《光的方向》。张碧晨用歌声讲故事，前半低沉幽怨而沧桑，后半高亢激昂，甚至唱出了坐拥天下的女人之事。有网友直呼张碧晨只是去生了个孩子，为何归来后演唱功力直接封神。2024年，张碧晨在湖南卫视中秋之夜献唱 Interstellar， 又创造了一大封神名场面。10年前他还是逃离韩国的小透明，3年前他还是个恋爱脑，如今他用成绩宣告了自己的蜕变，成了网友心中的大女主。在众多网友看来，张碧晨的独立为那些为情所困的女子做出了正确的示范。循着光照的方向，把你遗忘，回忆这就成我倔强的模样。